图所示，以此量为一公斤的长方体木块，静置于粗糙的水平面上。若水平上各种粗糙程度均相同，则下列甲、乙、丙三种情况下，拉动长方体所需的最小水平施力分别为 F 甲、F 乙、F 丙，则其大小关系为下列何者？我们晓得所谓的拉动的最小水平施力，就是所谓的最大静摩擦力。最大静摩擦力跟接触面性质，就是这里的粗糙程度有关，以及与正向力有关。正向力不一定是重量，但是在题目里面大部分是重量。这一题呢，也就是重量。那我们看到甲的正向力呢，就只有木块的重量。那么乙呢，是有木块的重量，还要再加上 0.1 公斤的砝码。丙呢，是木块的重量呢，还要再加 0.2 公斤的砝码。所以我们晓得，我们的重量，也就是正向力，丙最大，然后是乙，然后是甲。所以我们的最大静摩擦力也是丙大于乙大于甲。因此，第六题我们说，拉动长方体所需的最小水平施力大小关系为下列何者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A，F 丙大于 F 乙大于 F 甲。